全国疫情警戒降级，但碧沙渔港游艇区却是空荡荡。原定24日开放登岛的基隆屿，因为烟花台风影响而延后到27日。但现在岛上有许多的设备被台风吹坏，不止许多大石头堆在码头边，影响到船只靠岸，而岛上部分步道也被摧毁。现在市政府宣布将暂停开放登岛，进行灾后复建工作。那我们整修的一个工程会从7月26号到8月9号来进行整修。那我们会在今天同样的去开放业者来经营这个绕岛的一个行程。那登岛的部分跟大家说声抱歉，再缓一下等我们把这个航道的一个安全的问题把它排除之后，我们预计可以在8月10日来正式开放民众登岛基隆屿。那当然我们还是会进行总量的一个管制每日登岛的一个总量会降载80%，也就是上限会定在960人，那船只的一个载客数也会降载为80%。好，另外相关的一个防疫措施我们会依照指引来落实。而降级之后，基隆市政府进行后疫情旅游观光规划来振兴产业，特别推出了海派浪漫商品抵用券，结合是家业者有美食、伴手礼、住宿、交通等类型，民众只要透过线上购买就可以取得票券 QR Code 进行消费折抵，达到零接触的防疫安心旅游。线上的这样的一个店家总共有40家，好，那这40家的店家就会来配合我们这个 QR Code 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智慧观光的这样的一个平台。那我们希望在后疫情的时代，在振兴观光的这个部分呢，首次先推出这个线上零接触的这样的一个活动。那未来等到我们的疫情越来越平稳了，我们也希望带着这样的优惠到基隆来做线下的这样的一个消费哦。那这一个平台最主要就是希望透过这个智慧型的手机呢，我们把观光资讯还有旅游的优惠整合在一个电子平台里面，所以不管是店家或者是游客，他只需要透过这个智慧型的手机就可以完成旅游跟这个交易的这个部分哦，所以十分的便利。那我们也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整合呢，让我们的店家在这一波能够在疫后能够有一些商机哦。抵用券27日正式开卖，首波推出了买千送百、满百送百活动。基隆嘉陵正好满一个月，市政府拼防疫也要振兴后疫情的观光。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